哎呀，看来二位啊，又要白忙一场喽。这个呢，就是秋水兄所说的屡战屡败，哦不对，这叫做屡败屡战。哈哈哈哈哈！国师费尽心机，还有风哥哥加持，竟然还是被那季若尘给算计了。也罢，杀了你，也算我这一趟没有白来。 你我都抵挡不了，你救了我，我还不管，那我还是人吗？你们要是归顺于我，助我捉拿纪若尘，我就可以放你们一马。果然是蠢的，物以类聚，只会用人质。 本事，那就再试试这个。

哪怕是豁出我的性命，我也会救你，玄真。真真，真真，云云，怎么办？怎么会这样？云峰师兄的仇还没有报，现在你们又伤了李玄真。 今日，谁都别想离开这里。季若尘，等风哥哥一到，你们都得死。他来了又能怎么样？还不是跟着你们一起死。啊啊啊啊、我们一定要想办法救救他，一定要救救他。 怎么办？赶紧带他回西玄山。走、啊，快！这季若尘，为破灵穴，罔顾天下人性命，真是残忍至极呀！如今天下，已有两处灵穴被季若尘所毁，而这剩下的一处灵穴，青儿也一定会追随而去。我要赶在他们的前面，告知青儿。唉。风哥哥。 蛇仙，祝你此行顺利。风哥哥，不会发现这些村民是我们杀的吧？当然不会，咱们这是在帮他。季若尘那边，他的同门被太子妃所伤，也定然是满腔怒火。这两伙人要是碰到一块儿。 将是天雷对地火，哼，季若尘他在劫难逃。但愿如此。